李大人不必想得太多。我此次带兵前来剿匪，是奉了太傅大人的命令。由于事情紧急，又怕走漏了风声，因此就没有通知当地的官员。可是郎将军，咱们这狐妖岭一带野兽倒是不少，可是没听说过有什么土匪呀。你的意思是，太傅大人错了，对吗？下官不敢。此次剿匪事宜是朝廷的安排，涉及到军情，所以你最好回避一下。如果能顺利完成剿匪任务，我一定奏报朝廷，为你请功的。多谢将军。凡被乐身死人，须看去尸身四畔，有扎魔踪迹去处。宋词，洗冤记录。将军，我已经派人去狐妖岭寻找那个木屋了。尹家庄那边怎么办？尹德旺来信说，沈修灵的女儿也在庄上，所以这件事情务必处理妥当。这样，我修书一封，你派人带到庄上。我要和尹德旺见上一面。走，尹姑娘帮我拿一下。沈姐姐，你这把匕首好锋利啊！这是皇上御赐给我爹的，说是作为我和瑞王的赐婚礼物，名为出尘，削铁如泥。皇上就不怕你拿这把剑给瑞王削了？你信不信？我现在把你给削了！行了，颤呢？进去了。哎呀，要我说呀，这种地方你就不该跟着过来。烧房子有什么好看的？不嘛，我听说这狐妖岭有鬼，我就偏要看看这鬼长什么样子。这世上哪有什么鬼呀？将军，后院的坟是空的，屋子里面什么都没有。给我烧！是。烧！也许这世上真的有鬼。娘子，你说什么呢？小时候听我爹娘说过，人死了，如果怨气没散，就会变成鬼。鬼在世上行走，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了却前世的心愿，比如说找到那个杀害他的人报仇。如果找不到，他就会一直找下去，一直找。这个地方并不是没有人来。你们看这破旧的地方，应该是常年没人打理了。带你们过来看，这个绳子，若是很久没人来，早该烂了。但如此结实。你的意思是？你看这绳子，这么粗的绳子，这么大的桶。你看井底下，连水都没有。这说明了什么？这桶根本就不是用来打水的。没错，要是没猜错的话，这个桶是用来装人的，而且常常有人运下去。装人？
谁没事能从这儿掐去啊？下去看看吧。但是不能我们4个同时下去，得有一个人守在井边，方便拉我们上来。师傅，这事我来，我劲儿大，只要你们下去，往上一喊，我马上就给你们摇上来。尹姑娘，此事就拜托你了，你得守在井边。你是尹庄主的女儿，若遇到什么事，还方便行动。好，我在这等大家，你们一切小心。哎呀，师傅，他摇不上来，太瘦小了。小刘，你最沉吧，你来试试，这绳子结不结实？你先。请吧。夫人，娘子，你疯了吗？娘子，你怎么了？娘子，你……香薰，我刚才怎么了？你刚才像是中邪了，你怎么往火里走呢？香薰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哎，别怕别怕啊！没想到这井底下还有这么大的地方，这尹家庄到底隐藏了多少秘密啊？哎呦，哎呀，走前面。小点声！不是，师傅，这底下怎么还有灵位啊？又是月圆之。全是叶家的灵位，看来咱们猜测的8、9不离10了。这叶家人的死，真的和尹家有关系。我怀疑尹庄主应该是心里不安，所以才摆了叶家的灵位。但是这又是不能说的秘密，所以只能摆在井底。师傅，现在下面秘密咱已经解开了，能不能赶紧上去啊？哎，这边还有路。走。什么人？你是谁？师傅，这人会不会是叶家的人？然后他没死，被尹德旺给关在这儿了。沈姐姐，宋大哥，俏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到底谁在下面？爹，这井底下到底有什么？为什么你连我都要一直瞒着？有些事你不需要知道，你也不用问，到底谁在下面？是宋大哥他们。爹，终究还是被发现了呀。尹庄主，现在尹庄是生死存亡的关键点，你还要有所隐瞒吗？爹，好吧，我就把我知道的一切都告诉你们吧。不错，春熙12年的鄱阳湖惨案和金兵没有关系，是宋兵做的。而我和茂春也参与了。
爹，这怎么可能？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叶家是北方巨贾，又是外戚。当时叶家的家主叶远志说他是大宋第一富豪，也一点不为过。那个时候，叶家南迁，雇佣了我们尹家的镇威镖局护送他们。当时我记得，无数的金银财宝，整整堆满了10几架的大马车呀。也就是从那个时候，我起了贪念，后来行进到了鄱阳湖，我遇到了从前线败退下来的郎正才。那个时候，他还不是什么骁骑校尉，带着一队残兵，他也看上了叶家的财产。难下，不如我们将这些财宝据为己有。我与茂春和他一拍即合，决心共谋叶家的财产。为了万无一失，我们和郎正才的人一起动手，冒着军兵将所有的人都杀了。对外则宣称是金兵追杀至此。之后，我便与郎正才瓜分了叶家的财产，但事实是我一直护送的叶家，因此我对叶家的情况比较了解，也知道叶家藏钱的地方，所以叶家大部分的财产都被我和茂春得到了，而郎正才也分得了一大笔银子离开了。这一晃就将近20年了。爹，这件事情一直埋在我和茂春的心底，我们兄弟俩也自知犯了大错，因此一拿到钱，便解散了镖局，来到了这狐妖岭，建起了这座尹家庄。对外说是避世，其实就是为了掩人耳目。这些年来，鄱阳湖的案子也一直没有露出过，在朝廷那边也一直觉得是金人做的。您把这些事情告诉我们，就不怕我们告诉官府的人吗？您是不准备让我们离开这里了，是吗？其实，我真的想对你们有所不利，我也不会对我的女儿下手啊。这些年来，这件事情一直像一块巨石一样压在我的心头。如今，庄子里发生的一切都是报应。茂春已经死了，这接下来，怕就是得轮到我了。那井里的人究竟是谁？他是我以前镖局里的一个镖师，也参与了杀害叶家人的案子，后来疯了，所以……尹庄主，你还是没有说出实话，请告诉我们，他究竟是谁？好，如果你不说，也没有关系，让我来猜一猜。这尹茂春并不是你的2弟，而是你的3弟。其实这一点，从很早开始，我已经开始怀疑了。我记得去佛堂见夫人的时候，这佛堂上的字画都是你的吧？那字画已经很久了。淳熙9年写，这落笔是尹伯远。这尹伯远想必才是你的真名，而这尹茂春的真名是尹淑春。这尹淑春是2庄主的原名。是的，茂春后来找大师算了一下，有幸改了名字。尹伯远、尹淑春，你是兄，他是弟。按照我们宋人的习惯，兄弟之间的顺序应该是伯仲叔季，而伯远后面直接是淑春，显然是不对的。你们中间应该还有一个仲字辈的兄弟吧？
这一切，尹夫人都是知道的，只不过她替你隐瞒了起来。我是在佛堂的时候问了夫人问题，在菩萨面前，夫人是不会说谎的。我问了3个问题，而在问问题的过程中，也听出了端倪。你和夫人有嫌隙，可是她却处处维护你。我最后的一个问题是，南庄里面究竟有什么？尹夫人回答：南庄是德王弟弟的住所。这尹夫人这么回答，不仅没有撒谎，同样也保护了你。一般人会认为这么说就是尹茂春的住所，但其实大家都不知道，这南庄还有一个人，却住在井底下。难道说，那个人真的是我叔叔？没错，而且我们还发现，多年来尹庄主和尹茂春只是表面不和，其实南庄的建立就是为了让尹茂春看守这个被关在井下的人。如果我们猜的没错，这个人并没有参与你和尹茂春在鄱阳湖上的事情，他才是你们那个不和的兄弟。不错，聪明，后生可畏呀。他叫尹仲卿，是我的2弟。茂春是我的3弟。仲卿自幼喜爱读书，一心想考取个功名。他知道了我和茂春在鄱阳湖犯下的案子，和我们大吵了一架，还说要去告官。我和茂春迫不得已，才将他一直锁在井底。这些年来，凡是知道他的人，我就对他说，他当年死在鄱阳湖了。凡是不知道他的人，我们就干脆隐瞒了。这20年来，这个世界上也没什么人知道他了。这些年，我和茂春都改了名字，没想到还是被你们发现了。爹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是这样的人？巧儿，爹做错了。我知道有人来我们家索命，这一劫我们家怕是躲不过了，所以有2件事想拜托宋慈小兄弟。请讲。当年和我们一起参与鄱阳湖惨案的郎正才，已经带着部队来到了这胡岭镇。他这个人与我相比，做事更加果决，也更加心狠手辣。如果让他知道了你们也知道了这件事情的真相，那么他绝技不会放过你们。因此，等老夫走后，还请你们尽早离开这个地方。你要去哪儿，爹？这第2件事情，我这个女儿就交给你们照顾了。巧儿，爹不是个好人，爹对不起你啊，爹也对不起你的二叔。尹庄主，尹姑娘，师傅，尹姑娘，师傅，宋慈，师傅。你不用来劝我，即便他再混蛋，他也是我爹。尹姑娘，我觉得你说的对。不管怎么样，尹庄主是你父亲。李大哥，怎么是你啊？我怕你想不开，过来看看你。母亲从小就很疼爱兄长，爹爹虽然对我很严厉，但他还是会怕我难过，
总会偷偷的给我买这些玩具，可我没想到，这样的爹爹，竟然会……父亲不在了，换谁都会难过。殷姑娘，如果想哭就哭出来吧，会好受一点。李大哥，我真的好难过。师傅，对不起。白姑娘，干嘛呢？师傅，白姑娘，你看，给我师傅买了好多药。哎呀，还有你要的这个大力丸。哎，你醒了啊？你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还累不累？师傅，你晕过去这几天，尹庄主已经过世了，现在就等着尹俏主持大局呢。他现在心情不好，关在自己屋里也不出来。那这尹叔现在什么情况？尹大叔常年受到精神刺激，有时糊涂，有时清醒。我已经开了药方，让陈大哥去抓药了。他的情况得慢慢来。你还有心思担心别人？眼下最重要的是你的身体。如果真的只是虚弱，慢慢调养就罢了。我就怕是有人对你不利。是啊，师傅，你身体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好像突然就晕过去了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！白姐姐，你照顾这么久也辛苦了，要不要去休息一下？这边换我来照顾吧。哦，没事，我还好。你都一晚上没睡了，不休息下怎么能行呢？哎呀呀呀，行，你们俩都够辛苦的了，回去吧，我照顾我师傅。哦，明白了，这大力丸给你，你给他吃了啊。哎，宋公子身体如何了？啊，好多了。宋公子，少庄主醒来了。夫人，少庄主。宋公子，请坐吧。好。夫人，这尹庄主的事情，你不用说了，我都知道。德望，他这都是咎由自取。这么多年了，他心里的这道坎儿，其实很难过去。死，也许会让他更轻松。宋公子，所有的一切，母亲都已经告诉我了。父亲的事情我已经听说了。少庄主，你刚大病初愈，不能太过悲伤。不过这说来也奇怪，我这病了1个多月了，可不知道为什么，身体似乎忽然好了很多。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大概今天一早。那个时候，不是尹庄主。少庄主，能否告诉我一下，遇到叶芷芳的时候，是怎么样的情况？当然可以。白姐姐，没想到你不仅精通医理，这棋下的也这么好啊！沈姑娘见笑了，我只是曾经和我义父学过一点而已。而且你看这大盘，我像是要输啊！哎，这没到最后，谁输还不一定呢。哎呀，行了，我说你们两个就别再商业互捧了，行吗？白姑娘，我想问问你啊，你说我师傅突然就晕倒了，这一下又醒过来了，跟没事人似的。我就琢磨这个事儿，会不会是这个狐妖觉得少庄主没我师傅帅，不纠缠他了，开始纠缠我师傅了？他帅，这要真是狐妖，眼也太瞎了吧？谁跟你说话了？等等，小六，你刚说什么？我说我师傅帅啊。
狐狸改迷他了？我怎么没想到呢？当然没想到了，每次你都不正眼瞅我，你正眼看看我，是不是比他帅？哦不，我说的是宋大哥的情况，还有脉象，和那个少庄主是一样的。这么说来，好像白姐姐，这治病救人你最拿手了，你应该最有发言权。对，不会错的。宋大哥的脉象和那个少庄主一样，不是中毒，就是病了。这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，一定是有什么地方疏忽了。事情大概经过就是如此。这么说来，和陈大哥说的一样，那个木屋就奇怪了。那个木屋前夜让人给烧了。啊？烧了？前天夜里山里有火光，我们派去的人回来说是官兵在烧木屋。官兵烧的木屋？就是骁骑校尉郎正才来了，他这个人残暴嗜血，鄱阳湖惨案就是受了他的鼓动，才让德望和茂春都犯下了错误。这鄱阳湖的惨案，夫人也知道了。我当然知道，这也是为什么这么多年我和德望的感情一直不太好的原因。不管怎么说，是我们尹家对不起叶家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把自己关在佛堂里，我希望能替德望和茂春兄弟俩赎罪，但他们的罪终究还是需要他们自己去偿还。无论尹庄主犯了什么罪，也该由大宋的律法来制裁他们，而不是由一个躲在角落里的人来捣鬼。我这个人从来不相信什么鬼魂狐精，我一定会找到凶手的。不必了，该欠的血债我们尹家都已经还上了。超儿的身体也好了，想来无论是狐精还是冤魂，都已经原谅了我们。宋公子，这些日子有劳你们了。我们尹家庄主刚过世，恕我们无法再招待你们了。我想明日你们就可以离开了。可是夫人，这案子还没破，凶手还没抓到，如果我们就这么走的话，那这凶手……年轻人，我该说的话都已经说了，你理解为逐客令也行。明日就离开吧。平儿，这点金银就当是几位这几日的辛苦所得，不成敬意。老身年纪大了，无法久坐，就先告退了。明日我自会安排俏儿送几位离开，在此就先和宋公子别过了。夫人，夫人，宋大哥，你先别着急收拾了，我去跟我娘说，这案子还没破，怎么能这么着急走呢？宁姑娘，没有用的。这夫人让我们走，我想她有她自己的理由，而且我们也没有理由留下来。你相信尹夫人说的理由？信不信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是别人家。就这么放任凶手在外面，万一再次行凶怎么办？尹庄主刚走，尹姑娘肯定会有危险啊。放心吧，这夫人让我们离开，就代表凶手不会再出现，尹俏姑娘也不会有危险的。难道你是说我娘知道些什么？没错，你娘知道很多事。今天她跟我聊了鄱阳湖惨案，这代表你爹的事情她也知道很多。你能不能负点责任啊？你要是知道凶手是谁，咱们就指认出来；如果不知道，咱们继续查下去。
我在燕回城的时候答应了尹姑娘，帮她把庄子里的事情都调查明白。你以为你是官府的人呢？人家说了自己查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你是觉得他们给你不少钱了吧，才会这样？李大哥，这些银子全在这里。当时夫人给我，我若不收，那就是不给她面子。尹姑娘，还要请你转交给夫人。这案子如果破了，多少银子我宋慈都会收；但如果案子没破，不好意思，我分文都不会取。哎，喂，你就这么走？怎么了这是？宋大哥，大老远就听见你们在吵。我出去散散步，你们也收拾行李吧。你能不能把话说清楚啊？亏你还是从小跟宋慈一起长大的朋友，他什么性格你还不知道吗？霞水女鬼案，连你叔叔都说我已经跟女鬼说好了要结案，他宋慈尚且不肯，更何况这次光凭尹夫人说两句，他宋慈就肯放弃了。沈姐姐，你说的有道理啊。哎，看来我真的错怪他了。我跟他这么多年好兄弟，不应该不相信他。你不是不相信他，而是因为担心某人，欠缺思考啦。我才不知道你在担心谁呢。不是，小姐，夫人找您呢，说收到了郎正才的信。在哪儿？快带我去。走。殿下，郎头，这个玉佩你拿着。你拿着玉佩，赶紧去趟鄂州，找当地的驻守周怀远将军。殿下，你这是要……我现在怀疑郎正才有问题。风驰海